你走啦！我唔想再见到你。夫人，和珅身边系唔可以缺少夫人嚟。定我之间已经覆水难收。和珅嘅恨女，每一个人都只不过系一枚棋子。你唔谋反，就只有死路一条。只要时机一到，王位就会非你莫属。天命结局篇今晚9点半翡翠台。